欢迎收听。今天我们来聊一个你肯定感同身受的场景。我记得我刚入行的时候啊，接手过一个祖传代码库，就为了找一个变量是在哪儿定义的，我花了整整一天。我懂。最后发现它藏在一个缩写极其诡异的文件里。当时我就想，哎，要是有个东西能帮我把这一堆无关的垃圾代码都过滤掉，只看我想看的部分，那该多好。这也几乎是每个程序员的噩梦。面对一个几十万甚至上百万行代码的项目，让你去修一个深藏其中的 bug， 第一反应绝对不是从第一个文件的第一行开始读，那不是在写代码，那是在做考古。可不是吗？但现在我们好像正让 AI 助手去做这种考古的傻事儿。我们把整个代码库扔给他，让他自己大海捞针。所以如果我们能给 AI 也配一副智能眼镜，让它能瞬间过滤掉成千上万行无关的代码，只聚焦于当前任务最核心的部分，会发生什么？这就正好切入了我们今天的主题。上海交通大学和字节跳动的研究者们就真的做了这么一副智能眼镜，技术名叫WE Pruner， 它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要砸开一堵墙，一堵限制了所有 AI 编程智能体的上下文之墙。上下文之墙这个词儿很形象。那今天咱们的任务就是带你彻底搞明白这堵墙到底是什么。WE Pruner 这副眼镜是怎么造出来的，以及戴上它之后 AI 的工作效率到底能有多大的飞跃？好，那我们就先从问题的根源说起吧。这堵墙究竟有多高多厚？行， AI 编程助手听起来很厉害，但他们干活的效率到底怎样？你看原材料里那张图简直一目了然。一个基于 Claude Sonnet 4模型的 AI 智能体，它工作的时间超过3/4，具体说是76.1%的计算资源都花在哪儿了？花在了读代码上。对，就只是读代码。没错，而真正动手修改代码的编辑操作和验证结果的执行操作，两个加起来还不到1/4。这个数据就像一份体检报告，精准地指出了病灶。AI 花了天量的算力和金钱，在埋头阅读它根本不需要看的信息。这就是上下文之墙最直观的体现。就是它。这就像一个学生备考，不是去找重点，而是把一整套百科全书从头到尾全都背一遍，效率太低了。对，而且我猜信息太多，不仅是慢和贵的问题吧？这才是更深层的问题。你强行塞给模型海量的信息，会引发一个叫注意力稀释的现象。注意力稀释？模型的注意力是有限的，无关信息太多，就像在嘈杂的菜市场里打电话，关键信息很容易就被噪音淹没了。结果就是模型抓不住重点，甚至会开始脑补，也就是我们常说的产生幻觉。胡说八道。对，那以前大家没想过解决这个问题吗？我记得有很多上下文压缩的技术。想过，但路子没走对。传统的方案，比如现在很火的 RAG， 或者像 LLM Lingua 2这种压缩工具，它们处理的力度是词儿，也就是 token 力度。对。对于我们聊天说话的自然语言，删掉几个词儿可能影响不大，但代码是高度结构化的，你随机删掉一个分号、一个括号，整个程序就崩溃了。就是这个道理。这我能理解。这就好比做手术，他们用的不是手术刀，而是电锯，一不小心就把不该切的也切了。这个形容非常到位。原材料里有个惊人的数据，用这类方法处理后，代码的抽象语法数，也就是 AST 的正确率。AST 我知道，就是代码的骨架。对，它的正确率可能低到只有0.29%。这么低啊？这个 AST 正确率这么低，等于说剪出来的代码骨架都散了，完全是一堆废码。所以问题很清楚了。AI 像个盲干的实习生，把所有资料都看一遍，效率极低，还容易出错。这就让我好奇了，我们自己写代码的时候肯定不这样干吧？这篇研究是不是就是从我们人类程序员身上找的灵感？你说到点子上了。这项研究最巧妙的地方就是它的灵感来源，模仿人类专家的工作方式。我们拿到一个任务，比如修复 bug， 我们会做什么？我们会进行选择性浏览，英文叫 selective skimming。没错，我会先在整个项目里搜索错误信息或者相关的函数名，先定位到一个大概的范围。正是如此。
我们会带着一个明确的目标，比如说找到处理用户认证的逻辑，然后我们的大脑就像一盏探照灯，快速扫描成千上万行代码，只在包含相关关键词或者逻辑结构的地方停下来细看。SW Pruner 的核心就是教会 AI 这种带着目的去阅读的能力。带着目的去读。对，它不再被动地接受全部信息，而是让 AI 智能体现主动想清楚，我这次读文件是为了什么，然后用这个目标提示，也就是 Go Hint 来指导减脂。有意思，等说在 AI 开始阅读之前，先让它自己立一个 flag， 然后只看跟这个 flag 相关的东西。那它具体是怎么减的呢？总不能像我们处理文字一样，随机删掉几行吧？代码里删错一行，逻辑可能就全变了。这就涉及到它的第一个核心特点，行级力度 （line level）。行级力度，它非常克制，不做任何破坏性的操作。减脂的基本单位是完整的代码行。这就好比我们整理笔记，是划掉一整句我们认为无用的话，而不是从一句话里抠掉几个字。这样能最大程度保护代码的语法结构。对，前面我们提到传统方法的 AST 正确率只有0.29%，对吧？而 SW Pruner 能保持在87.3%，这完全是天壤之别。明白了，它保证了剪出来的代码至少还是能看的，骨架是完整的。那它怎么知道该保留哪几行，删除哪几行呢？这听起来很主观哎。这就是第二个特点，任务感知 （Task Aware）。它的剪刀不是盲目的，不是为了压缩而压缩，而是完全服务于 AI 当前提出的那个目标提示。哦，我好像有点明白了。比如说，如果 AI 的目标是修复登录页面的 bug， 那它就会重点保留跟用户认证、密码验证相关的代码。但如果下一个任务目标变成了优化首页加载速度，那它保留的代码行就会完全不同，可能会聚焦在数据请求和图片渲染上。这种动态调整听起来非常智能，也就是说，它不是一个固定的压缩比例，比如所有文件都砍掉70%。完全正确，这就是它的第三个特点，自适应 （self-adaptive）。它会根据任务的复杂度和目标的相关性，自动决定保留多少上下文。有时候一个任务很简单，可能只需要保留10%的核心代码就够了。但遇到一个复杂的、牵一发而动全身的 bug， 它可能会保留50%甚至更多的代码来保证信息的完整性。它追求的不是压缩率，而是恰到好处。听起来确实很巧妙。那这个工具在实际工作中是怎么部署的？是需要我们改造现有的 AI 编程框架，还是能即插即用？这是它设计上另一个非常聪明的地方。它的定位是一个中间件 （middleware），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智能过滤器，无缝地安装在 AI 编程智能体和代码库之间。也就是说，当 AI 智能体发出一个指令，比如说，嘿，我要读 usermodel.py 这个文件，这个指令并不会直接传给文件系统，而是被它拦下来了。没错 ，SW Pruner 会像个秘书一样拦截这个指令。他先拿到原属的、可能非常冗长的代码文件，然后回头问 AI 智能体：“老板，稍等，你这次读这个文件主要是想干什么？” AI 就会给出一个目标提示，比如我想看看用户密码加密是怎么实现的。然后 SW Pruner 就拿着这个目标，对原始代码进行大刀阔斧的裁剪，最后只把最精华、最相关的几段代码返回给 AI 智能体。正是如此，这种包装器，也就是 Wiper 的设计，好处是集成起来极其简单。对于像 OpenDevin 或者 SW Agent 这些主流的 AI 编程框架，可能只需要加几行代码，就能让他们立刻拥有这副智能眼镜，几乎是零成本接入。拦截指令、分析目标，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很重的操作。这个做决策的剪刀手本身会不会特别慢，反而成了新的瓶颈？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研究者显然也考虑到了答案。这个中间件的核心，也就是真正做出减脂决策的模型，被称为轻量级神经选筛器 （Neural Skimmer）。轻量级，对，它的特点就是小而快，参数量只有 0.6B， 也就是6亿。6亿参数。相比现在
动辄几百上千亿参数的大模型，它简直是个微型选手。这么小的模型，它能做好这么复杂的决策吗？它的内部是怎么设计的？它的设计非常精巧，主干网络用了一个非常轻巧的开源模型作为基础，这个模型本身就是为排序和筛选任务设计的，所以特别对口，体积小，效率高。然后它有一个双路径设计，就像大脑有2个功能区同时工作，一个负责主攻，一个负责助攻。可以这么理解。A 路径是主路径，负责最核心的检知任务，也就是判断每一行代码是保留还是删除。它用了一个叫 CRF 的技术，也就是条件时机场。CRF。对。然后 B 路径是辅助路径，它会评估整个文档和当前任务的总体相关性。如果发现整个文件都无关，它可能会建议 AI 智能体干脆别读了，从而避免无效操作。等一下 ，CRF 这个技术听起来有点专业，为什么用这么复杂的东西，而不是简单的给每一行打个分儿，超过一个分数线的就保留，这样不是更简单吗？这就是整个设计中最精妙的一环。如果只是孤立的给每一行打分，很容易出问题。你想想，代码的行与行之间有极强的逻辑连续性。你不能只保留一个 if 判断语句，却把它后面大括号里的执行代码全删了，对吧？对，那肯定不行。或者你保留了一个函数的结尾，却没保留它的开头，那剪出来的代码就七零八落，根本没法看。这个 CRF 技术就是专门用来学习这种状态之间的依赖关系的。它在决定是否保留当前行的时候，不仅会看这一行本身跟目标是否相关，还会参考它紧邻的上一行是被保留了还是被删除了。我明白了。这样一来，它就能确保剪出来的代码片段是逻辑连贯、结构完整的，就像从一篇文章中摘抄出几个完整的段落，而不是一堆孤立的词语。我明白了，它保证了剪出来的东西是可读的，是有上下文的。那么问题来了，一个聪明的模型离不开好的训练数据，但市面上应该没有现成的标注好了代码查询关键行这种格式的数据集吧？他们是怎么解决这个冷启动问题的？这个问题确实是关键，没有数据就没法训练模型。他们的解决方案非常聪明，采用了一种教师学生的范式来凭空合成高质量的训练数据。找一个厉害的老师来教一个学生？完全正确。他们找来了一个非常强大的大模型，一个30B 参数的 Q1 模型来扮演教师的角色，让这位博学的教师去阅读海量的高质量的 GitHub 开源 source 代码，然后让老师一边读一边自己出题考自己。正是这个意思。这位教师模型会看这一段代码，自己给自己提问。比如他会生成一个具体的任务查询，这段代码是如何实现缓存功能的。在出题的同时，它会生成一份标准答案，也就是一个二进制掩码，用0和1精确地标出代码中的哪些行是回答这个问题所必须的，哪些是无关的。这样就同时有了问题和答案，也就是训练数据。但这数据的质量能保证吗？万一老师自己水平不行，出错了题或者标错了答案怎么办？这就是下一步，质检。为了保证质量完无一失，他们还请了一位更强大的、更权威的模型，一个80B 参数的 Q1 模型来扮演法官的角色。法官？对，这位法官会对教师生成的所有题库进行严格的审查，检查查询是否清晰，标注是否准确，逻辑是否合理。这个过程极其严苛，淘汰率高达约5/5。哇，5/6，这是什么概念？这真是优中选优。也就是说，6个老师出的题里，只有1道剂量最高的才能被留下来。没错，通过这种方式，他们最终生成出了超过6万个高质量的序列样本，然后用这些经过层层筛选的精品教材，去训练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个只有0.6B 的轻量级学生模型，也就是那个神经讯时期。好了，铺垫了这么多，从问题到灵感，再到实现和训练，这副为 AI 量身打造的智能眼镜终于做好了。戴上之后效果到底怎么样？结果可以说非常亮眼。研究里把它整理为成本、速度和精度的3赢 Tri-Win。我们一项一项来看。首先最直观的成本，
到底能省多少钱？在 SW-Bench 这个行业公认的软件工程问题测试集上，集成了 SW-Pruner 之后， AI 智能体完成任务的总 token 消耗直接降低了23%到54%。23%到54%，这个范围还挺大的。是的，原材料的图表里有一个案例，总消耗降低了40.5%。这意味着过去跑一个任务要花100块钱的 API 调用费，现在可能60块就搞定了。这个降本效果非常显著。不仅省钱，肯定也省时。毕竟读的东西少了，决策应该也更快了。是的，这就引出了速度的提升。AI 解决整个问题所需的交互轮次，也就是 agent 来来回回尝试的次数，平均减少了20.2%，减少了1/5的尝试。对，这意味着它能更快地找到问题的核心并着手解决，减少了很多无效的探索和碰壁。它不再像个无头苍蝇到处乱撞，而是直奔主题。省钱省时，这都在预料之中。但原材料里最让我惊讶的一点是，它居然还提升了任务的成功率。按理说，你给 AI 的信息变少了，它犯错的概率应该会增加才对啊。这正是这项研究最反直觉也最令人兴奋的发现。任务的最终成功率提升了1.2%到1.4%。哇，这个数字看起来不大，但意义非凡。它证明了，对于 AI 来说，信息并不是越多越好。通过减掉大量的噪音信息， AI 反而能更聚焦于核心逻辑，从而做出更高质量的决策。这就像一个外科医生，一个干净清晰的手术视野，远比一个堆满各种无关器械的台子更能保证手术的成功。这个比喻我懂了。那还有一个我关心的问题，这个减脂工具本身的速度呢？它作为一个中间件，会不会为了给大模型省时间，自己反而成了那个拖后腿的？完全不会，也是它工程设计上非常出色的地方。它的单次推理冷尺极低，始终保持在100毫秒以下。100毫秒以下？对，这个开销相比你调用一次大模型 API 那动辄几秒甚至几十秒的网络连尺和计算时间来说，几乎可以忽略不计。有没有更直观的对比？有，它的推理速度比一个32笔参数的中型大模型要快7.5倍，而且在一些更纯粹的单轮问答任务上，它的压缩能力更惊人，甚至能实现高达近15倍的无损压缩，效果远超传统的 RAG 等方法。好的，聊到这里，整个技术的轮廓已经非常清晰了。今天我们深入了解了 SW-Pruner 这项技术，它确实就像一副为 AI 编程智能体量身打造的智能眼镜。没错，它通过模仿我们人类程序员那种带着目的去选择性浏览的高效习惯，采用了对代码最友好的行级力度减值方式，在一个轻量级模型和高质量合成数据的支持下，成功地帮助 AI 砸开了那堵又费钱又降质的上下文之墙。最终，它不仅大幅降低了成本，提升了速度，甚至还反直觉地提高了解决问题的精度，实现了漂亮的3赢。这项研究不仅展示了一个解决具体工程问题的绝佳方案，也确实给了我们更深一层的启发。它挑战了我们过去对于 AI 能力的一种迷信，就是越大越好，越多越好。对，我们一直在追求让 AI 模型变得更大，参数更多，能一次性处理的上下文我孔更长。但 SW-Pruner 告诉我们，教会 AI 如何忽略和如何聚焦，可能和教会它如何学习同样重要。是的，这就让你思考，我们人类大脑里还有哪些高效的认知捷径是未来可以交给 AI 的呢？也许让 AI 变得更专注，而不是更博学，才是通往更高智能的另一条关键路径。